周母肉疼的道：你这边离婚，分了那么多钱给海玲，海玲好歹为你生了个儿子，分就分了，妈心疼也认了，就转身又要办婚礼，还要给彩礼什么的，又是一大笔钱。儿子，你以为你是开银行的吗？妈，你放心，我和佳妮的婚事要花的钱我自己出，不用你和我爸掏钱的。就算不用掏钱，周母也肉疼呀。再想到自己傻傻的跑去找海家人，让海家人去劝海玲不要离婚，花了他几万块钱，周母想找块砖头拍拍自己的大脑呀，他怎么会做出这样蠢事？等儿子办完了离婚手续，他要去找海老头要回那几万块钱。海老头狮子大开口要了他的几万块钱，答应了会劝说海童出面劝海玲不要离婚的，结果没有做到，自然要退钱给他。10分钟后，到了民政局，海童姐妹俩先到的，他们在民政局门口等着周红林一家子。周红林到了后，夫妻俩没有半点犹豫，走进了民政局。3年前，他们手牵着手走进民政局，领到的是结婚证。那时候呢，海玲以为他会和周红林白头到老的，没想到才过了几年，夫妻俩又来了。这一次他们是来办离婚手续的，夫妻俩是协议离婚的，没有再吵闹，证件也带齐了。等排队排到了他们夫妻后，工作人员每天都要处理很多离婚之事，已经麻木了，并没有再劝一劝夫妻俩，按着程序走，给夫妻俩办理了离婚手续。海童和周父周母都在一旁等着。让他们3人惊讶的是，前来登记离婚的情侣很少，前来离婚的夫妻却排成了长龙。海童瞟了周父周母2眼，心里想着啊，离婚率这么高，除了小俩口的原因，也有双方家庭的原因。他姐走到今天，就是周家人做出来的。彤彤，海玲拿到了离婚证，心情轻松地走过去，叫着妹妹：办好了，我们回去吧。好啊。海童起身，陪着姐姐一起出去。海玲在民政局门口，周红林叫住了海玲。海玲停下来，转身看他。周红林就很有风度地伸出右手，祝你以后幸福。海玲也大方地和他握了握手，大方地道：也祝你和叶小姐以后能幸福吧。周红林抿抿嘴，对不起，我曾经带给你很大的伤害。不管怎么说吧，他错的居多，他是对不起海玲的。海玲笑笑，没有再说话。他肯离婚，让他脱身，他对他的怨恨减轻了很多。海玲，你和红林既然离了婚，你再住在红林的房子里就不适合了，麻烦你在今晚就搬走，我们明天要搬过来住。婚一离，周母也就不再装着，不客气地提醒海玲要搬出来。海玲爽快地道：阿姨，我昨晚就开始收拾我和洋洋的行李了。那现在我就过去把我的行李带走。另外呢，我的装修费我会拿走的。周母冷冷地道：你能拿走就拿走呗，谁稀罕了？他以为海玲是搬走一些家电，家电也不全是你买的，你可别乱搬啊。周母害怕海玲把他们买的家电也搬走了。阿姨，你放心吧，不是我花钱买的，我碰都不会碰。哎，你们要是发现少了东西，可以找我。周母冷哼一声，不说话了。周红林的手机响了起来，是他老总的来电。周红林一看到是老总的电话，那连忙接听，也不知道老总在电话里说了什么。只见周红林脸色沉凝，叠声说道：老板，我的事已经办好，我现在就回公司处理，怎么都取消订单了呢？老总，你放心吧，我一定会处理好，挽回那些订单的。挂了电话后，周红林对父母说道：爸妈，我公司里有急事啊，先回公司，你和我妈叫辆计程车回去吧。又对海玲说道：海玲，你在晚上10点前搬走就行了，我那个时候才会回家。然后呢，周红林匆匆地离开。连保重都没有来得及和海玲说一句。周父母看着儿子匆匆离去的背影，周父看了看海玲姐妹俩，没有再说什么，带着老婆子去路边拦截计程车，准备回老家去。海童则是载着姐姐回去搬东西。姐，看样子周红林进来的工作不太顺利呢。
海童没有忽略他前姐夫接到老总电话时的错愕，说不定啊，他能爬到今天这个位置，是因为姐旺夫呢。现在姐和他离了婚，没有你望着他，他的事业就要走下坡路了。海童就盼着是他想的这样。有些男人能发家，的确是老婆持家有道，让他们没有后顾之忧，才能在外面拼出一番事业来。那种女人在老人家的嘴里就是旺夫的。海玲淡淡的道，管他的事业怎么样，反正我的钱拿到了。彤彤，等我安顿下来后，你跟战印说说，约他那个朋友出来，我们请他朋友吃饭。他帮了我们不少的忙，如果没有他帮姐搜集到这些证据，拿去威胁周红林，我也不能在最短的时间内拿到应得的财产，离婚。海童也对战印那个神通广大的朋友充满了好奇心，应着。好，我之前就跟他说过了，要请他朋友吃饭，他说他请过了。苏南呢，我也一直等着嫂夫人请我吃饭。是老板不让他露面呀。那大概半个小时左右，姐妹俩回到了光明小区。还没有进前呢，海童就看到了一堆人杠着那拆家工具啊，或站或蹲在小区门口，小区的保安们严阵以待。不用问也知道是他家战先生安排过来的人。这沈小军和老太太也在啊。沈小军就劝老太太一把年纪了，留在店里帮忙看店吧，照顾洋洋就行了。老太太就逆着沈小军说道，小军丫头，你这是瞧不起战奶奶。战奶奶是人老心不老的，拆家或许不行了，但我可以当总指挥啊，有我给你们坐镇着啊，保管拆的顺顺利利的。沈小军被他老人家逗得直乐，笑道，战奶奶，你是我见过最好玩的老人家了。他说服不了老太太，只能带着老太太一起过来。那梁姨呢，则留在店里照看洋洋，本来可以把店门一关都过来的，考虑到洋洋前几天才受到惊吓，这种拆家的粗暴场面就不让洋洋看了，免得给洋洋幼小的心灵留下阴影。海童停了车。彤彤，一切都顺利吗？沈小军关心地问着。海童笑道，一切顺利。海玲下车，拿出小区的出入卡，边刷卡边对保安说道，我要搬家，这些人是我请回来帮忙搬家的。保安看着小区门口那一堆人，说着，海玲，你这是搬家还是拆家呀？他们还带着那么多的工具，是不是搬了之后重新装修啊？是要重新装修啊，不过不是花他的钱了。保安呢也就没再问，只要不是来打架的就行啊。有海玲带着一行人呢，浩浩荡荡地走进光明小区，一路而入，很多人都被这大阵仗吸引，就停下来观看。海玲，你带这么多人回来做什么的？认识的人借着和海玲打招呼时问了句。海玲笑了笑，说道，我先搬家，然后砸了装修，需要翻修一下。好端端的，怎么要翻修啊？不喜欢现在这个装修风格了，所以砸了重新翻修。那人哦了一声，随即夸赞，也是你老公能赚钱才能这样折腾，一般人装修好之后都不怎么动的了。海玲呢笑笑说道，我先去忙吧。周红林是能赚钱，不过以后与他无关了。海童以及沈小军陪着老太太走在队伍的后头，看着前面带路的姐姐，对好友说道，这婚一离，我觉得我姐姐回来了，那个风风火火的姐姐。那沈小军呢点点头，嫁错郎真能毁掉一个女人。彤彤，你姐以后有什么打算？老太太关切地问道，要是她想再嫁，你跟奶奶说一声，奶奶亲自帮她挑一个好男人，保证让她第二春开的比第一春还灿烂。海童先谢过老太太，才说道，我姐暂时不会考虑再婚的是吧？她可能先创业，婚姻带给姐姐的是伤害啊，那短时间内呢，姐姐都不会再婚。老太太了一声，也好，咱们女人当自强。一行人回到了海玲的家里。海玲对大家说道，只要是我花钱买的东西，我上午都贴上了纸条的，你们能帮我搬走的就搬走，搬不走的就砸了。没贴纸条的就是他们出的钱，咱们不动他的。
除了他们的东西不要动，装修就都是我出的钱，门窗、灯具，能拆的都拆了，拆不了的就砸了，反正能用的、能拆的他都带走，拆了不能再用或者无法拆掉的就砸坏，麻烦大家了。海玲去拿来一把小刀子，划开了几箱水的封箱胶纸，从里面拿出矿泉水分发给大家，他都提前准备好的了。大家呢环视一遍屋内，见到大部分的家电都是贴了纸条的。于是呢，阿七等保镖们先帮忙把海玲买的家电搬出去，那沈家哥哥安排过来的工人们则开始把安装在墙上的一些电器拆下来。老太太提醒大家注意安全，海童和沈小军则帮着姐姐把需要带走的东西收拾好，方便保镖们搬运。他不知道这些人是战家的保镖，只觉得战印很给力。安排来的都是青壮年，个个都身材高大，一看就是能搬能抬的。阿七混在同事当中，低调得很，谁知道他家大少奶奶眼神里很快就看到了他。你不是那个代驾吗？海童认出阿七后很是意外。阿七憨憨地笑着，我给你先生留了名片的，跟你先生说有什么事需要用到我的，跟我说一声，只要钱到位，我是什么都能干的。海童想到做代驾也不是天天都有生意做，兼职做一下其他事情，好过在家里闲着，没有怀疑阿七撒谎。麻烦你了。不麻烦，我是拿钱办事。阿七说着就赶紧和一位同事抬着沙发出去。那沈小军随口问他，那个人你认识啊？住在明苑花园的，我见过他几次，他平时做代驾，战印喝醉过2次都是他送回来的，我不知道他还兼职，等会我跟他要张名片，以后有需要请他做事。这个人我觉着挺靠谱的。帮忙收拾洋洋那些玩具的老太太默默地在心里说道。阿七，阿印身边的保镖之一，能不靠谱吗？人多好干活，大家7手8脚的帮忙，很快就把海玲贴了纸条的家电全都搬走了。海玲母子俩的行李呢，也都搬出了屋外。000，海童的手机响了。战印，我们在搬着东西了哈。海童知道丈夫不能到场帮忙，但同样牵挂着这件事的那一接电话，就向丈夫报备进展。战印温沉的道，我请了几辆货车过去，应该快到小区门口了。我把你的电话给了货车司机，等会儿你出去带他们进小区，帮忙把姐的东西搬到她的租房里去。要是姐的租房放不下，可以暂时把东西搬到我们家里去。他们的小家够大，东西也不算多。好的，我知道了。战印，还是你想的周到。我们呼啦啦的就来了一群人，却没有想到请几辆货车过来搬东西的。姐姐家里的东西搬出来后，都是放在楼下的空地上，让几个人看着。战印被老婆夸了一句，嘴角翘了翘，说道：那你们继续忙，我下班后就过去。好啊。海童趁大家不注意时，对着手机吧唧一下，小声说道：给你个飞吻。还没有挂电话的战印听到了，低笑地说道：晚上回家我要个真实的吻。海童嘻嘻地笑，赶紧挂断电话。战印心情愉悦地放下了手机。苏南和战逸晨恰好敲门而入，看到他来不及连起来的笑容，苏南啧啧有声的又有偷偷的打电话给嫂夫人吧，笑得那么当现。战印若无其事地道：我那位大姨姐离了婚，现在带人回去搬家，拆家热闹得很，我就是打通电话问问进展的。这是故意说给他听的，知道他好热闹，爱听八卦，特意说给他听，偏偏他又不能过去凑热闹。战印，你越来越不地道了。战印无辜地反问他：我怎么了？战逸晨笑道：哥，苏南想去帮你大姨姐拆家。我没说。苏南马上否认。战印哦了一声，我还以为你真想去凑个热闹呢。想着让你充当一回货车司机过去帮忙搬东西的。损友，坑友啊，他上辈子欠了战印的啊。屋里能搬走的东西都搬空后，余下的东西是周红林花钱买的，并不多。大家又7手8脚的把周红林买的那些家电搬到屋门口放着，然后开始砸地板砖，
铲掉墙上的灰，电钻的声音、砸墙的声音、打杂的声音混成一首大合唱。就是很影响楼下的住户啊。海玲姐妹俩觉得不好意思，忙去外面的小店里买了点水果，送给楼下的住户，向他们道歉，并保证在天黑之前完工。都说伸手不打笑脸人，海家姐妹俩跟楼下的住户本来也熟悉，姐妹俩又送来了水果道歉，哪怕再吵，住户们也都暂时忍住了。家里有小孩子的受不了这种声响，大人们就带着小孩子出门去散步。姐妹俩又买了很多吃的回来，分给帮忙拆家的人吃。主家爽快，工人们干活也利索，傍晚就把能拆的都拆了，不能拆的都砸了。海小姐需要把垃圾清走吗？有人问着海玲。海玲环视一遍屋子后说道，不用了，我当初开始装修的时候也花了不少钱请人过来清理的，现在留给他们清理，算是要回了我当初请人清理垃圾的费用。海童在屋子里转修一圈，墙上的灰都铲得干干净净的，地板砖一撬就坏的，所以全砸碎了。姐姐说不用清理，那就不清理了，留给周红林他们回来清理。小军，多亏我听了你的话，让你大堂哥安排了工人过来帮忙，有专业人士出手，不仅速度快，结果也能让我们满意。沈小军笑道，他们就是干这一行的呀，找他们准没错。给工人们的工钱，你让你大堂哥结算好，发给我，我支付工人们的工钱。那沈小军着，我跟我大堂哥说好的了。收工后，我大堂哥会把工钱的总数发过来给我，我再给你。好的。两个人回到了海玲身边，海童问他，姐，还有什么吗？还有电线也是我花钱请人安装的，不过现在天都黑了，不方便全都拆了，让他们随便剪断电线，咱们就撤吧。海童当即让大家把电线都剪断，然后把周红林买的东西给他搬回屋里去。一班人呼呼而来，又呼呼而去。战役来的时候，大家已经在楼下帮忙把东西往货车上搬。海童，战印下车朝海童走过来，他旁边那辆车上走下来的人是苏南。苏南呢，刻意落后几步，拉开点距离，等小夫妻俩说了些话后，他才近前。嫂子好。苏南笑着向海童打招呼。海童看向他，对他的身形有点熟悉，很快就认出他是战印的同事，关系还不错的那种。他见过几次这个男人和战印一起，就是他一直没有看过苏南的正面。你好。苏南自我介绍，嫂子，我姓苏。听战印说你姐搬家，我跟过来看看有什么需要帮忙的。谢谢苏先生，现在基本上搬完了。一听对方姓苏，海童就知道这是战印介绍给好友的那位同事。他悄悄地打量了苏南一番，觉得与好友很般配。战印说过，不是优质男都不敢介绍给他好友的，他的话还是信得过的。苏南颇有点遗憾，来的不是时候。他就看向沈小军，沈小军本来在指挥着大家搬东西的，瞧见了苏南那边走过来，大方地打着招呼，苏先生。沈小姐。苏南回以微笑，又关切地问，沈小姐感冒好了吗？好了，谢谢苏先生关心。海童悄悄地拉着战印走开，让苏南和沈小军可以说话。私底下，海童夸赞着丈夫，战印，你这位同事真心不错，他在你们公司也是个总吧？你们在酒店出来时，我看到他也在的。他也是魏总，职位很高，大家都叫他苏总的。随即他又附到海童的耳边，小声说道，苏总不让我说的，咱们是夫妻，说道无妨啊。苏总是咱们总裁的得力干将，深得总裁信任，可以说在我们公司里，除了总裁就属苏总地位最高了。海童眨眨眼，这么厉害啊？战印煞有介事的点点头，他是很厉害的，职场的人只要提起苏总，无不敬畏。海童再次看向苏南，战印却把他的脸扳回来，飞快地在他的腮边亲了亲，低沉的道，
不用看他，我比他好看。他是最接近战少的人，我就想多看2眼，战少身边的人都这么厉害，想必战少也很厉害吧，怪不得小飞会痴恋战少多年都放不下。战印正了正身子，温沉的道，能让苏总这么优秀的人心甘情愿的辅助，战少自然比苏总更厉害。帮我姐搜集到周红林出轨证据的人是苏总吗？他好像没有泄露苏南情报头子的身份吧？哇，海童竟然能猜到是苏南，你说是你的朋友帮忙的，除了苏总，我想不到还有谁。你也说了，在你们公司里，除了战少就属苏总地位最高。我知道厉害的人都有超强的人脉关系，你除了找苏总帮忙，还有谁能帮这个忙？总不能为了我姐的事你去麻烦你们总裁吧？他说过他在公司里想见到战少一面都难的，海童才会认为他是请苏南帮忙了。战印忍不住伸手揉了揉海童的头，眼底有着笑意。我奶奶真是给我找了座宝藏，总能挖掘出惊喜。是请苏总帮忙的，苏总看在我帮他牵红线的情分上，就帮了我这个忙。海童表示理解啊。对于战印能抱到苏总这样的粗大腿啊，海童就很识趣的一句话都不说。房子拆的怎么样啊？你有拍照吗？战印错开了话题，不承认自己也有点八卦心思的。海童，我忘记拍照了，反正能拆的都拆了，不能拆的就砸了，那基本上是还原了装修前的样子。战印笑道，就该如此。看到大家把东西都搬上了货车，他牵起海童的手，说道，走吧，我们去姐的租房帮帮忙吧，咱们先去店里把洋洋接回来。战印宠溺地应着，好。热热闹闹了一个下午，在天黑后恢复了平静。海玲当初布置这个小家非常用心，花了不少钱，如今把她买的家电都搬出来，她的租房塞不下，她就挑了些常用的留下，余下的她并没有搬到妹妹家里去，而是把东西折价卖了，也算是跟过去做了个告别吧。由于海玲的租房还没有收拾好，不方便做饭，海玲请大家去酒店吃饭，也是庆祝她恢复了自由身。那海玲这边高高兴兴的告别过去，那边的周红林也不闲着，晚上9点就去了叶佳妮租住的公寓里。佳妮，你就这么点东西啊？周红林看到叶佳妮收拾好的东西并不多，边上前去拉着行李箱，边问她，哎，都收拾好了吗？我平时一个人住，东西是不多，都收拾好了，不要的东西我就扔了。叶佳妮挽着心爱的包包，抱着一只她平时喜欢抱着睡觉的公仔，跟着周红林出门。我房子退租的了，自然要退，我那里比你这房子好多了。海玲都搬走了吗？叶佳妮把公寓的门锁上，再把公寓的钥匙从她那一串钥匙里踢出来，下楼后把公寓的钥匙交给了守公寓大门的保安，那是房东的亲戚。我跟房东说过退租的了，房租水电都不拖不欠。阿叔，你们去搞搞卫生就行，我有很多还实用的东西没有搬走，就意思是让保安大叔赶紧去搞卫生，能捡到很多他不要的实用的东西。保安大叔接过了钥匙后，回身就叫老婆去打扫卫生。周红林拖着行李箱和叶佳妮一起走向他的车子，边走边说道，天黑之前海玲给我发个信息，告诉我她已经搬走了，同时海玲也给他发了他的银行卡号过来，让他以后往那张银行卡里大钱给洋洋就行，他会把周红林的微信号以及手机号码都删除。房子的钥匙记得叫他还回来哈。两个人既然离婚了，叶佳妮是不想让海玲有机会再回到那房子里的，以后那套房子的女主人呢是她叶佳妮，等会儿她要拍下那房子的照片发到她的家族群里，让她的家人们看看她男友给她准备的婚房吧，保准收获一波羡慕嫉妒。海玲说把房子的钥匙放在我对门的邻居家里了，等会儿我去拿回来就行了。上车后，周红林说道，佳妮，你不用担心，海玲不是那种会吃回头草的人，放心吧，我以后只属于你，不会有人和你抢我的了。他还凑过来在叶佳妮的脸上亲了亲，低哑地道，今晚咱们大战几个回合。
叶佳妮娇笑地推开他，咱们明天还要上班呢，我可以放你1天假，让你在家里休息，休息好了就去逛街购物。海玲会把她买的东西都搬走，你想往咱们家里买什么，尽管去买。好，叶佳妮做梦都想在市区有一套房，现在总算有了拥有市区一套房的机会，她自是要用心布置她和周红林的家。她的品味肯定比海玲更好，把家布置得更温馨，让周红林天天都想回家。周红林一边开着车，一边和叶佳妮说着他们以后的事。两个人呢，畅想着未来的美好生活时，总算回到了光明小区。一入光明小区，叶佳妮就夸赞着：“你们小区的环境不错，入住率也很高，附近又有管城2中，属于学区房红林啊。”哎，还是你好眼光啊，早早就入手了这里的房子。那是我当时也是看中这里离2中不远，算是学区房，就赶紧下手了。幸好我下手早，否则等到现在我还真买不起，太贵了。房价飙升的速度让普通人望尘莫及。周红林呢，把车停在自己买的车位上。咱们家在几楼啊？16楼。周红林把叶佳妮的行李箱搬下车，拖着行李箱带着叶佳妮就往里走。在电梯口遇到了一位认识的邻居，相互打过招呼后，那位邻居说道：“周先生，你老婆下午不是带了一班人过来搬家吗？你怎么还回来住啊？她搬是搬她的东西啊。”对方瞄了瞄叶佳妮，似乎明白过来了，那冲周红林笑了笑后就走了。怪不得上次周先生会被海玲操着菜刀追砍了5条街，原来是出轨了。夫妻俩应该也离婚了吧？那海玲前脚搬走，周红林后脚就带着个漂亮的女人回来，要是没有离婚，也不敢这么明目张胆。哎，他是不是知道了些什么？叶佳妮毕竟是小三上位，总有点理不直气不壮的哈。周红林一手拖着行李箱，一手拥着她的肩膀，揽着她进电梯，嘴上笑道：“你忘了我今天下午干什么去了？我和海玲离婚了，现在我是单身的，你是我的正牌女朋友。他们知道了又怎么样呀？佳妮，我们可以光明正大的在一起了，不用再管别人怎么说。叶佳妮，对哦，你离婚了，他不用再偷偷摸摸了。”电梯把2个人带到了16楼。到了，周红林指着自家门口，那家便是。叶佳妮就跟着他走。周红林掏出了钥匙，打开了门，推开门，屋里黑漆漆的一片，让他有短暂间的怔忡。以往不管他多晚回来，这个家都会有一盏灯为他亮着。现在呢，那盏灯不会再亮起来了。好黑啊，开灯呀！叶佳妮跟着周红林进屋时，提醒周红林开灯。周红林习惯性的去摸门后的电灯开关，那摸到后按了按，屋里并没有亮灯。他以为自己没有按对，又按了按，屋里的灯依旧没有亮。怎么回事啊？停电了吗？但别人家里却是亮着灯的，停电不可能只停他一家吗？周红林掏出手机，打开了手机上的手电筒，照向着电灯的开关。好好的呀，他刚刚也没有按错，电灯怎么就不亮呢？红林啊！叶佳妮忽然扯着他的衣衫，惊骇地叫道：“咱们是不是进错家门了？这是周红林的家吗？根本就没有豪华的装修，墙上连灰都没有刷，屋里还到处都是垃圾，这肯定不是周红林的家啊！怎么可能？”周红林用手机朝屋里一扫，借着那点亮光，看清楚了屋里的一切，惊得他手机都掉在了地上。啪，手机掉落在地上，手机屏幕摔碎了。周红林忙弯腰捡起手机，顾不得心疼摔碎的手机屏幕，再次照看着屋里的一切。叶佳妮也掏出了自己的手机，打开了手机上的手电筒，和他一起照看着屋里的场景。别说没有豪华的装修了，连毛坯房都不如。红林，咱们是不是进错家门了啊？叶佳妮还心存侥幸。周红林边往里走边说道：“不可能进错门，我的钥匙无法打开房门的。这是我的家，怎么会这样的呀？我家里的家电呢？就只有这几样了。”周红林越看脸色越黑，
他站在餐桌前，这张餐桌是他出钱买的，脑海里灵光一闪，哦，周红林明白过来了，是海玲，是海玲啦。他想到了，也说了出来，他把我的家给砸了。周红林说这句话时，愤怒至极。叶佳妮当即就说道：“咱们赶紧报警，让警察抓他，也要他赔偿，把你的家砸成了这样，怎么着也要他赔偿装修费。”哇，装修费！那周红林本想打电话报警的，听到了叶佳妮说装修费，他马上摁断了线，没有再报警。怎么不打电话了？是不是舍不得？你对他还有感情？叶佳妮看他打了一下电话就挂掉，很生气，就说话也有点口不择言的。他把租房都退了，收拾好一切，跟着他回家，满以为能住进装修豪华的房子，还能在家族群里炫耀一番，结果看到的是连毛坯房都不如的房子。那不是一盆冷水泼下来，就是一座雪山崩了，把他埋住，让他从头到脚，从里到外都透心凉。不能报警，这房子当初就是海玲出钱装修的，大概花了40几万元。离婚的时候呢，他曾经向我提出过让我退还装修费给他的，我拒绝了。周红林眼底一片恨意，恨恨地道：“海玲说他会用他的方式把装修费讨回去。”我想着不用我掏钱，管他怎么做，顶多就是把家具搬走吧。没想到他这么狠，连墙灰都铲了。虽说没有报警，周红林还是忍不住打电话给海玲。结果呢，海玲一直没有接听。他想了想，怀疑海玲是把他的手机号码拉黑了，改用叶佳妮的手机打电话，海玲就接听了。海玲，是我啊。周红林控制不住自己的怒火，厉声质问着海玲：“海玲啊，你什么意思？你把我的家都砸了，你的家不还在那里？你买回来的时候就是那样子的。”海玲刚哄儿子睡着，她准备洗洗睡了的。接到前夫的来电，她轻手轻脚地走出房间，免得吵醒了儿子。妹妹夫妻俩也是10分钟才离开。我说了，你不把装修费退给我，我就用我的方式讨回来。哎，我不过是把我的装修费要了回来而已，又不是你的钱，你气什么呀？周红林，那么多垃圾你也不清走啊？海玲笑了笑说道：“我当初装修房子时，那屋里面也是很多垃圾的，是我出钱请人过来打扫清理，花的钱你也没有给我报销，现在不过是讨回我的钱罢了。请人来清理一下要花多少钱啊？那点钱你也要跟我计较？为什么不计较啊？那是我的钱，我的钱又不是大风刮来的，干嘛给了你？我多花1元钱都要讨回来。”好半晌，他咬牙切齿地说了句：“海玲，算你狠赖，我就是讨回我的装修费而已，算不得狠。你花钱买回来的房子是什么样的，就是什么样的。”周红林气得狠狠地挂了电话，他想摔手机。叶佳妮眼明手快地抢回了手机：“这是我的手机，你别摔。”气死我了！周红林除了不停地说气死了，气死了，什么都做不了。那用海玲的话说，他只是拿回他的装修费而已。他买回来的房子是没有装修的，他能怪得了谁啊？红林，现在怎么办啊？叶佳妮也没想到海玲这么狠，怪不得周红林不要她了。那么恶毒的女人啊，这辈子都嫁不出去的了。叶佳妮在心里把海玲骂了1000万遍，这样的房子我是不会跟你住的。她要住豪华房子，我的公寓还退了，咱们现在住哪里去啊？周红林烦躁地扒了扒自己的头发，对叶佳妮说道：“我们去住酒店吧，明天。咱们先找房子租套公寓住着，这房子重新装修。以前都是按照海玲的喜好装修的，重新装修就按咱们俩的喜好去装。佳妮，你那里有多少钱？”叶佳妮本能地道：“这是你的婚前房产，我有钱也不会掏这个装修费的，除非你把房子过户到我的名下，我有了安全感才能掏钱出来装修。”他没有海玲那么笨，房产证上没有自己的名字也肯掏装修费。再说了，你要把这套房子当成我们的新婚，重新装修当然得你出钱，婚房一向是男方准备的。
周红林默了默后说道：“我出钱，你负责看着。我工作太忙，管不了这样的琐碎事。你上班，我也上班呀。我还是你的秘书，你日常工作能少得了我呢？叫你爸妈过来看着吧，他们老是住在你姐家里，帮你姐带娃，那也不是个事。那未来的公婆又不是没有儿子，却老是帮扶着女儿。也就海玲能忍，反正她是不能忍的。公婆不帮扶她可以，但也不能帮扶大姑姐。要是帮扶大姑姐，等公婆老的要人照顾，就把公婆送去给大姑姐照顾，谁得到好处的，谁养老人。她不管。”周红林又沉默了一会儿后说道：“咱们先去住酒店吧，装修的事啊。要不年后再说吧，现在离过年也不远了，也不好请人。装修的材料我们也没有选好，不急，慢慢来。”叶佳妮嗯了一声，也只能这样了。两个人默默地退出了屋子。周红林把屋门锁上后转身就走。叶佳妮叫住他，指指自己的行李箱：“不帮我拖箱子了。”周红林折回来帮他拿着箱子，嘴里说道：“我被海玲气得很了，忘了。”叶佳妮抿抿嘴，没有说什么。她也气，却无法找海玲算账。